天气预报说呢，天气呢在我们今天要开始慢慢的有变化了哦。对，所以呢，颜色的那很流，然后朋友有待会呢有带雨的，我们就先来做准备一下，因为现在已经到慢慢的下着我们这个非常浪漫的小雨，没关系，那边户口啦，没带雨衣的等怎么办？我披啊，背来背一个，好啊，可以啊，可以，两天时间我工作 OK， 我再跟他讲哈，小婷就有心理头脑了，你先。时间把握这个机会，你起码准备出瓜，还是可以开始了吗？可以开始，因为那个后面都塞车了。哦，对，是阿拉伯那边踩的，你要调。我跟你讲，你来呀，不然要啥？好了，我来帮你表演。好了，哎，那你讲一下子鸡呀，我讲一下子鸡啊，鸡多。来呀，老师，我们后面的 DJ 老师准备一下好不好？哎，大家弄你后面看辣妹哈，看刚头头已经懵懵去啊。来，我们呢，头头共聊点哪里哈？全场呢都是我们的钢管辣妹，对，哇，还有我们的刚刚看到我们的 Baby Queen 啊，都是大家非常非常喜欢的灰熊盖耶。咱们的 Finale 来来唱出当时对我灰熊的用心哦，要让大家呢在这个非常小薇以及小茉莉呢，是的，轮流带来我们好听的歌曲。有发现你两个穿的这个色系有点差不多哦，哎，一个是缤纷的，这个算是绿色的，绿色，那小薇是黄色，属于夏天的颜色，对对对。所以呢，那也知道哈，我们今天钢管非常的多，是的，不一样样的桥段哈，也要来表现出来了哈。我厉害，我厉害。我请这赶快嘞，我赶快嘞，我就请这我多啊，我多哈。哎呀，亏亏嘛，现在啊。我跟他上多啦，你上这多，你咩啦？我嘛是，哎呀，你也是赶快嘞啊。可以，可以，因为天干都不是咱两个呀。啊对啦，对啦，因为现在天干我介绍嘛，有集结所有哈，我们中南部哈。最火红以及我们最 top 的这个钢管辣妹，是的，来到了会场啦。所以呢，当然了，先用这个就心虚了。对呀，我很心虚。不会的，小茉莉也是很受大家欢迎的。对啊，对，真的嘞，非常敬业。对，对对对，大家都有认同的，有认同。是是是是。但是今天我觉得你很不 OK 一件事，就是没带 Switch 来。你我很欢迎，而且也 Switch 来哦。好羡慕的这个母亲节礼物啦！哦哦哦，对啊，自己送给自己一个非常好的礼物。是是是。对，人讲吼，水果了你话看，啊，你看啊，虽然讲吼，在咱舞台上面光鲜亮丽这样子，其实实际上我们也是就是在家啦，就是这爸爸妈妈也乖家家，是啊，对，也为了家庭付出嘛。对对对。啊，给咱毛看到吼，咱安大声吼，有做真吼，咱做友好的施舍啊，对，带着咱的长辈时段，要来吼咱的。信六安大家，对，祈求要来祈求着吼，咱爸爸妈妈会当身体健康，会当希望着吼，爸爸妈妈会当长命百岁，是吧？这是一定的呀。因为吼，知影着吼，咱的老爸非常信六吼，非常的神通广大，是为天下啦。所以吼，特别吼，就是趁着我们这个母亲节，吃完饭啊，来我们这个安大家散步、行行、看看呀，其实吼，一种袂歹吼，可以增进呢我们这个亲子之间的交流。啊，那啊，各有时间的话啊，买菜吼，停下来欣赏一下吼，咱嘉义汉堡，我们非常精彩吼，一连串的我们非常棒钢管辣妹秀来做表演。是的，好，恭喜你，来时间哦，再来邀请到我们的小薇，是我们的小茉莉哦，要一起来演出的是我们的这个的双钢的这个演出，两位小妞，对，所以呢，我们好朋友赶快把你的照相机开准备好。来自三八，当然，咱的今仔日这个幸会，那非常的圆满，非常的成功，感谢我们现场好朋友今天的陪伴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来祝福大家哦，回家的时候呢小心安全，也感谢大家今天的参与，来赞助着吼，咱的非常幸运哦，咱的安大，老的滚滚的光彩，然后老贝跟大家说一声，期待再相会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拜拜。